建筑工地的板模作业，扛着粗重工具工作的通常是男性，但是在南台湾却有一群女性以利落的身手横扫各大工地。这支超强女子团体，团长是年纪超过60岁的阿娇姨。阿娇姨率领着娘子军，穿梭在钢筋水泥鹰架之间，效率一点都不输给男人。阿娇姨年轻的时候可是个娇滴滴的老板娘，家里的生意被倒债以后，身无分文的她到工地打零工，工头发的便当往往就是她一天唯一的一餐。就这样一点一滴的累积了经验和能量，后来她号召左邻右舍的婆婆妈妈组成板模阿娇团队，从工地重建人生。她说，当现实把你逼到了绝境，潜能就会被激发出来，只要不放弃任何机会，就有翻身的可能。我们搞破坏的了，搞破坏。61岁的张凤娇身手利落，在南台湾的工地，板模阿娇的名号绝对无牙虾。还好啦，还好，习惯就好。这很容易受伤哦，也不是意外。对，那是外行的。以前刚出来做哦，那裤子每天都在破嘞，每天都在破，嘿，刮到啊，刮到，对啊，还会受伤，刮伤。小石，帮我们介绍一下你的机器有哪一些？就是这个电动的，要打螺母的，打螺母的，对，然后还有这个。这个打不到的时候要用转的，然后还有剪刀，剪刀就是剪上面的铁丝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就是这个，这样。阿娇姨带领的板模拆除娘子军来自高雄甲仙，仙女们的工作速度和成效可一点都不输给男人，在钢筋水泥之间。在铁梯鹰架之上展现强大努力，就不要看下面，也不要看外面啊，它有网子就比较不会怕了啊，比较有安全感啊，每个人都有惧高症啊，就专心看墙壁就可以了啊。对啊，爬下不会看墙壁，不会啊，习惯了啊。不会啊，不会脚痒痒。不会啊，这个还好啦。那时候为什么有那么多娘子军跟着你？那些吗？以前啊，都是我们同一个村里的妇女啊，没有工作啊，没有工作。哎，我叫他们出来拔螺丝也好啊，慢慢学就会了啦。就一起出来，打拼。本来很多啦，啊，有的已经做阿嬷在传孙啊。哦。嘿。哎，传孙就没有出来了。啊，你旁边这个大姐跟着你很久了吗？生小孩。生小孩啊！啊，你是产后复出哦。对啊，做大怀。做到怀孕才知道怀孕才没有做的啦，所以现在孩子大了，你又再回来做。你喜欢这边的工作原因是什么？很多人啊，很多姐妹淘。对呀。哎呀，啊，要不然在家一天哦，怎么那么久？啊，在外面一起工作，比较有伴呢。其实你会做的话，其实都蛮轻松的啦。啊，不会做的话，说假如说第一天来做的话，就觉得说哦很累这样子，不然这个你熟悉的话就不会累。自己猜的，他自己会知道会从哪边下来，别人也不会在你的范围以内。我在这边拆，他们就在那边，不能在一起啦。那个火下来哈，不知道要从哪边下，会砸到人。
是看技巧了，哎，你技巧好的话就很好拆，哎，技巧不好的话你很出力又拆不起来。哦，对呀，那像这样，这个是要技巧，要技巧的。对呀，你要看啊，哎，这一面的怎么样去分解？哦，技巧。三场也有灌浆，我们就要跑。那有工课做，除了做工课，偌快乐的，我拢嘛以快乐的心情在做工的。我搁免交坐呢，啊，免含人饮酒。人家讲饮咧饮咧，我讲袂使，临时拢爱开车，每天都要100多公里。每天都要跑100多。嗯。真的很远呢。真的哦。开了1个多小时。哎。哇。太远。这样拍怎么受得了？打工哎，打工哈，打工就较袂感觉迄落啊。阿娇姨的家坐落在甲仙的神明村，被封为神明村，是因为村民把供奉的神明画在墙壁上，安静的巷弄内仙气飘飘。位置稍嫌偏远的山村，唯一的便利商店就是行动菜车。这边要买菜什么都要靠菜车的大哥哈。对呀，他这边也没什么商店。对，大哥，你从哪里发车来这里？我屏东啊。屏东？屏东一直开上来啊？天真嘛，行。你路过店啊，还是做事？哎，侬嘛安尼讲讲啊，我都爱做啊，是啊。老板娘的手艺超级好吃，超级好吃哦！我爱吃伊的猪肉嘞。张凤娇和丈夫郑忠盛原本不住这的，20年前夫妻俩在市区经营机车行，生意好得不得了，衣食无缺。那个时候，每天请碎碎的老板娘张凤娇可娇美了。怎知道某个瞬间，天地都变了。后来转做工地开板的是什么原因？因为已经倒下去了。倒下去了。为怎么样倒下去？投资了。啊。投资。嗯。被倒了。哎，倒了。嗯。房屋也卖掉了。哎。我甲仙那个房屋也卖掉。哦。卖掉还是欠。1-2百万。啊，所以这个房子是我老家。阿姨就接我出去，讲阿婆都安得大亨无啊，阿伯安怎？阿伯出去，不出去嘛无钱，连1000块都无。伊去甲因做哥，借1000块，阮两个就阿出，无食。来的时阵吼，一大堆便当啊，你讲迄阵看我很好。阿姐，阿早我伫做机车的时阵。迄人从讲阮厝内底啊，逐日的哦，拢泡茶，拢装安尼足侪头。等咱拜落的时阵吼，走了了，走啊，拢无人，俺就是我就是安尼看法讲啊，人生就是安尼。干嘛恁无安尼？那遮无用就唔甘要无？爱拍拼，爱做伙做，嘿。伊就相信一点，讲阿伯会改好了，唔相信讲咱就是。最落魄潦倒的时候，身上只有50块，
生活费、孩子们的学费都没着落，但夫妻俩就是不向命运认输，不向困境妥协，所以没日没夜埋头在工地拼出活路。那我刚出来的时候，他们不相信我会做事，出来做工啊。啊，哎呀，因为拢无想讲我会做做工，因为我咪做工的较少嘛。因为你之前做头家吼。系啊系啊。哦。啊，所以讲因就唔相信讲我出来，因大家拢惊着着。啊，你家己咧？那。你家己的。我家己该歹势。你家己较歹势。该歹势啊。该歹势。哎，反正讲做在做工啊，你以前唔去做工，以前唔捌啦，从来都唔捌的。啊，唔过嘛是爱做吼，迄阵无做嘛袂使啊。你就讲一定爱做。对啊。啊，我唔敢讲你出来。日子都快过不下去，面子又值几个钱呢？就放过自己吧，手放开才能接住更多机会。打零工十个月后，阿娇姨就号召左邻右舍的婆婆妈妈们，单亲的、需要工作的，合组班底，一起外出打拼。买三支肉卤啊，啊，就家己去工作，安尼，按一间开始拆去安尼。买三支肉卤。哎，三支啊，就开始做啊。啊，我就只两个，以前我常阮做去，啊，到尾一个三间嘛。嗯。哦，一个三间，啊，就。自家提一三斤啊过来，啊过来时阵就拢一直做啊。几年下来，板模阿娇横扫各大工地，现在儿子媳妇儿也加入拆模大队，成了最得力的左右手。这个美女是媳妇啊？嘿。哇，媳妇这么好啊，来这里帮忙。哎，起码做十几年啊。对哇、啊，这开店也当拆较好，拢唔免别人，迄个一个人伊就好啊。哎，一个人伊就当做较好啊。学到比我较熬。厉害呢！你嫁进来不知道要跟婆婆来工地哈、哦？哎，原本就知道了。原本知道。对。嗯。只是不知道这么累。啊，这些技巧都婆婆教你的吗？对。怎么弄？对，等于从零开始学。是啊，是啊。学了多久啊？学一下下。一下下。一个礼拜到。就跟着出班了。对，就身体酸痛。就身体酸痛。对对对。啊，适应多久才去算？很久。很久。一年以上。一年以上。对。好天啊！怎么会有这么好的老婆愿意来这边吃苦？当时不知道要做什么。哦，是这样吗？家是被骗来的这样子，骗来台南这样。妈妈叫我们来帮忙啊，问他说要不要，对，试做看看这样。哦，他说他酸了一年才适应，他会心疼吗？其实刚开始是会的，对啊，可是后面我们做习惯了之后，我们觉得说其实这个还好，对啊，是也没有说。主要是要习惯，当然不习惯的话，就觉得真的一开始做的痛痛，因为全身都是伤，然后回去就是只要洗完澡躺在床上就跑起来，就跑起来，整个瘫在床上太累，对啊。原本在饭店工作的柔弱媳妇苏飞云，被训练成强悍的神力女超人。代替婆婆扛起工地许多大小事，因为这几年阿娇姨连续换了两个人工膝盖，前些日子有住院开刀，但是她就是闲不下来。甲状腺比较没什么啦，对呀、啊，出院就可以来工地的啦。哦，你也太拼了啦！要出来看一看啊，对，比较安心。对呀、啊。你都带什么东西在身上？油精啊，你说你打母有的都有 ，OK 棒哦 ，OK 棒也要带。对啊，还有那个什么优点呢、啊？优点，优点也有。优点要带。对啊，不小心的话都会割到啊。
咱厝有十个人诶，即无算啥啊。虽然传统板模作业已经过了最巅峰的荣景，案子接的也越来越少，但是债务还清了，一家人平平安安的一起工作。阿娇姨已经别无所求。阿娇姐，看看该喝谁呀？来，对了。